10文钱，买你当我哥哥。不够。加上这些，成交。既买了，便不能反悔。若敢反悔，我就吃了你。哥哥高升，举家迁往京城，连院里的大黄狗都装了车，却独独忘了我。往往吃鱼，若让公主知晓我有这么个傻妹妹，婚事怕是要生变。他塞给我10枚铜板，同我去街口买糖葫芦，我却拐了个弯儿，跑到了对街的逍遥王府。坊间都说里头住着位活阎罗，可我知道那阎罗殿里藏着菩萨，3天2头地投喂我糕点。门开后，我一把抱住菩萨的腿，大哥哥，我没人要了，现在我可以给你做妹妹啦。院里喜气洋洋，每个人脸上都扬着笑。哥哥的任职书昨日到了，从鸿胪寺少卿升任大理寺丞。娘亲正指挥着将库房的物件一一装车，爹爹去祠堂告慰祖宗了。只有我闲在一旁，抱着自己的小木匣，巴巴地守在门口。匣子不重，里头装着我攒的糖纸，又是哥哥给我削的木偶，还有去年上元节他给我求来的平安符。哥哥看到我，脚步顿住了。婉婉，你现在在这儿做什么？我和小鞋子一起走。我把匣子往上拖了拖，他神色微凝，与娘亲交换了一眼。娘亲别过脸去。婉婉，你想去京城吗？你们去哪儿，我就去哪里。娘亲走过来，手心在我发顶停了一会儿，温温热热的。怀瑾，要不……娘。哥哥截住他的话，喊了一声：“你知道的，婉婉她……”他没说下去，只是叹了口气。爹爹不知何时也过来了，手按在娘亲肩上。怀瑾若能上公主，前程便有了倚仗。往往终究没那个福气。娘亲用袖口按了按眼角，柔声问我：“往往留在家里好不好？”你们不去了吗？我望着他，哥哥眉间浮起一丝焦躁，从怀里摸出几枚铜钱塞进我手里。罢了，与你也说不明白，拿去买糖葫芦吧。我握着钱欢喜地转身，刚跨出门槛，就听到了身后的对话。娘，婉婉绝不能进京，就让她住这老宅，留几个人照应，等日后安稳了，再替她说门亲事。京城，她是万万去不得的。就依怀瑾吧。我捏紧手里的铜板，眼眶有些热。他们总当我不懂，说话从不逼我。可大夫说过，我只是心性停在了3岁。去年中秋节，哥哥带我去看灯，人群推搡间，我摔破了头，昏睡2日。再醒来时，一切就变得我不认识了。头伤能治，心性却留在了3岁。娘亲寻遍名医，汤药一碗碗的灌，银针一根根的扎。起初他们也满怀希望，后来那希望渐渐淡了。我开始认不全人，把管事的叫爹爹，冲着厨娘喊娘亲，花了好大的功夫才把人又记住了。再后来他们不再请大夫了，院里多了个叫秋渊的丫鬟，专跟着我。哥哥越来越忙，就连我5岁生辰也都忘记了。我抹了抹眼睛，朝巷子深处走去。我没有走向卖糖葫芦的长街，而是拐过巷角，径直朝对街那扇朱红大门跑去。那里人迹稀少，过路的都宁愿绕远些。坊间都说里头住着位活阎罗，可我知道阎罗殿里藏着位菩萨，他常常拿了许多糕点喂我，有甜甜的杏仁酥，糯糯的桂花糕，还有入口即化的酥酪。在府里，秋渊总把我那份点心吃了，我去找哥哥要，他便扯着我的胳膊往回拽。姑娘今日吃鸭了，再多该刻画了。回了屋，他拧我，凶巴巴地对我说：“少爷早不管你了，一个傻子，吃那么多做什么？”我疼得抽泣，他把食指竖在唇前。你瞧这府里是信你还是信我？她是许嬷嬷的侄女，许嬷嬷是娘的奶娘。我饿得受不了时，会偷偷溜出去。上回在巷子里见着一只纯白小狗，正叼着半只油亮的猪蹄，我跟在它后头，小声商量：“
那蹄子像是放久了，你别吃坏肚子，给我好不好？他湿漉漉的眼睛望着我，脑袋一歪。要不我们一人一半？我咽了咽口水。秋烟说会分享的才是好孩子，他往后缩了缩。我饿得发昏，双膝一软，便朝他跪了下去，学着娘亲拜佛的样子合上小手。狗狗菩萨在上，若叫婉婉吃饱了，我定给你塑个金身。说完，恭恭敬敬磕了3个头，额角抵着冰凉的地面，眼前阵阵发黑。等我抬起头，小狗和猪蹄都不见了，身后却传来一声轻响。我回头，一刹那仿佛看见了菩萨，他比庙里的塑像还要好看，白衣胜雪，怀里正抱着那只小白狗。油亮的猪蹄落在他脚边。你是谁家孩子？饿了该回家去。声音像玉石相碰，清脆悦耳。我是娃我。我盯着地上的猪蹄，咽了咽口水。哥哥不许我多吃，娘亲说要注意仪态。可仪态是什么？我没找到，我怯怯地指过去。那个，我能吃吗？掉在地上，小狗吃了会拉肚子的。他微微一怔。脏了，不能。我拍拍自己的肚子，能的。秋渊姐姐常给我吃地上的东西，她说我就配吃那些。菩萨脸上的笑意输得淡了，他转身唤来随从，声音沉了下去。去查查，这是谁家的孩子？随从仔细看了我一眼，面露讶异。王爷，这好像是沈怀瑾的妹妹，半年前卑职还见过她抱着出门，听说后来摔伤了头，怎么如今才不过半年？菩萨，不，王爷的脸像结了冰。好一个光风霁月的鸿胪寺少卿。他重新看向我，眼神复杂。你若想吃，就站起来吃，从今往后不许再跪在地上吃东西。我懵懵懂懂地爬起来。王爷让人端来一碟碟糕点，样式精巧，香气扑鼻。他又取了条干净的帕子，轻轻擦净我的手和脸。吃吧，管够。我抓起一块桂花糕，却先递到他唇边。菩萨，你也吃。他微微偏头。你叫我什么？菩萨呀。娘亲说，只有菩萨才会这样好心。我认真的。我再次跪下来，双手合十，像每次随娘亲进香时那样诚心许愿。菩萨在上，保佑哥哥升官顺利，爹爹娘亲身体康健。他问：那你呢？你想要什么？我眼睛一亮，我想变得聪明，那样娘亲就会让我搬回她的院子了。他好久没搂着我睡觉了。王爷摇头。可惜我不是菩萨。我一愣，那你是谁？宋云锦。这名字我听过，哥哥也曾提过，说京城里得罪谁都不能得罪这位阎王爷。他行事果决，连在朝堂上都敢当着皇上的面将人制服在地，皇上却格外纵容这位兄长。听说当年正是因为宋云静体弱让位，才有了当今圣上。可我瞧着他一点也不像阎王。你不是阎王，我坚定道，你就是菩萨。宋云静怔了怔，忽然笑了。我被晃了下眼。有意思，你不怕我？不怕。他伸出手，掌心朝上。既然不怕，那你来做我妹妹，如何？我爬起来，下意识后退半步，摇摇头。不行，哥哥会不高兴的。娘亲说过，我刚出生时，哥哥抱着襁褓不肯撒手，说定要让我做全天下最幸福的妹妹。他如今只是太忙了，才会忘了我。宋云静看着我，眼里有些我看不懂的东西。吃了我的东西，还不愿做我的人？我低头看着手里舀了一半的糕点，
犹豫片刻，还是递了回去。他顿了顿，却将我的手推回。算了，你吃吧。谢谢。我看看他，又看看糕点，小口小口吃起来，含糊不清地说他转身要走，却又停住，侧过半张脸。往后若饿了，就去敲那扇门。那是你家吗？是。后来我又去敲过5、6次。宋云京不仅给我点心，还让那只小白狗陪我玩。有次我抱着小狗晒太阳，悄悄想，若他是我哥哥就好了。眼下我踮起脚尖，又一次叩响了那扇大门。门开了，是宋云姐身边的武安。他见是我，有些诧异。小网，王爷呢？我仰头问。在书房。我抱着小木匣跑过回廊。宋云静从书卷间抬眼看我，眸中掠过一丝讶异。我把匣子轻轻放在他案上，又将那10枚铜板一字排开。大哥哥，这些都给你。他目光落在那些物件上，又移回我脸上。这是哥哥、娘亲和爹爹送我的，是我最宝贝的东西。我指指铜板，这是哥哥今早给的。宋云俊不解，这是何意？武安在门外低声道：王爷，卑职方才见沈家正在装车，听说沈怀瑾高升即将上公主，举家迁往京城，只是……他看了我一眼，没再说下去。我小声接话，哥哥说我若去了，公主会不喜欢他，他就没有新娘子了。娘亲让我在这里好好待着，说以后会回来看我。婉婉小姐才5岁，这岂不是……他们不要你了。他问，我点头。他将铜钱收入掌心，抬眼直视我。那我要。你可想清楚了，是你自己出钱买我做你哥哥的，既买了，便不能反悔。若敢反悔，我就吃了你。我吓得一缩，又想起什么，小声道：哥哥是菩萨，菩萨不吃人。他总说要吃了小白，可转头就让人给他炖大蹄牛。宋云京唇角似乎弯了弯，随即对武安吩咐：去收拾间屋子出来，再请个大夫来。等大夫来的时候，我已经吃完一整盘桂花糕了。老大夫仔细诊了脉，又轻轻按了按我额角那道旧疤，沉吟良久才开口：小姐头伤虽重，但若精心调理，再辅以洛神医的独门针法，未必没有痊愈之机。武安闻言，眼睛一亮：王爷，洛神医的那位高徒，如今不正是在宫中为皇后娘娘诊治吗？宋云君没有立刻说话，他目光落在我沾着膏屑的嘴角，伸手用指腹抹去。写信回京，让那徒弟把他师父请来。之后我就在这里住了下来，每日和小白在院里追球玩，偶尔想起哥哥和娘亲，就躲在柱子后头偷偷抹眼泪。宋云蛐蛐总能找到我，他把我抱到膝上问：往往想不想去打猎？打猎？你喜欢什么？大哥哥猎给你。小兔子。我眼睛一亮，之前哥哥说送我只小兔子做生辰礼，可他忘了。宋云景当真备了马，把我拢在披风里带出城去，临深草密。他却真为我猎了只黑兔，我给他取名小黑。从此小黑和小白成了冤家，满院子你追我赶，府里上下待我极好，厨房总温着点心。武安出门回来，怀里必揣着糖葫芦。这天小黑窜进了宋云俊的书房，我爬进床底抓他，却听见外头有人声，是武安在说话。王爷，沈怀瑾当真薄情，留下的那个婢女非但没寻过王瓦小姐，还将自家亲戚全接进了宅子，这分明是鸠占鹊巢。清理干净。还有，沈怀瑾之前进京述职，
五公主似乎对他轻言有加，不过赐婚的圣旨尚未下来，要不要？要什么？我那五妹岂是只看皮囊的蠢人？正听着，小黑嗖的钻了出去，我也跟着爬出床底，拍拍衣裳。大哥哥，我来抓小黑，没弄乱东西。他拿起帕子擦我额角的灰。无妨。静了片刻，他忽然问：娃娃想不想进京？我摇摇头，爹娘不让，哥哥也叫我在家好好待着。武安忍不住插话：可小姐不进京，怎么找洛神医治脑袋？我若进京，就能变聪明吗？大哥哥是不是也想要我变聪明？宋云景目光清澈地看着我。我想让你做回本来的自己，不必讨好谁，不必看人脸色，能辨是非，明事理，就像所有孩子那样，堂堂正正地长大。那好难呀！我皱了皱鼻子。有我在，你大可以试一试。那我听大哥哥的。大哥哥喜欢聪明的我，我就做聪明的我。一旁的武安笑了。这话绕的。不过萧瓦小姐本就聪明，昨日还知道把糖葫芦分我一半呢。宋云景眉梢微动。你吃了小瓦的糖葫芦？王爷没吃到吗？可甜了。武安还没察觉，乐呵呵道。话未说完，就见自家主子脸色淡了几分。我赶忙扒着宋云炯的肩，在他耳边悄悄说：武安大哥爱吃酸的，那糖葫芦酸的牙都倒了，不好吃。宋云炯眼底的双色倏然化开，屈指刮了下我的鼻尖。小鬼灵精。回京的日子定在3日后，府里上下忙着收拾香笼。武安见我抱着小包袱跟在后面，笑着赶我：小姐去院里玩吧，这儿不用你帮忙。我便揣着一碟糕点坐到廊下，掰碎了喂小白和小黑。小白，你去过京城吗？听说京城有这么大。我比划出一个大大的圆。武安大哥说，那里的糖葫芦又红又亮，甜的粘牙。小黑凑过来蹭我的手心。对了，京城也是大哥哥的疆呀。我揉揉他毛茸茸的脑袋。他说在那里没人会欺负我。话音未落，小黑忽然叼走整块糕点，窜下台阶，小白汪汪追了过去。我拍拍衣裳起身去找武安，他正抱着一摞书往箱中放，转身时有卷轴从书间滑落，在地上滚开半幅。画上的小姑娘穿着鹅黄衫子，坐在秋千上笑，眉眼弯弯，竟有几分。这是我吗？我蹲下去看，武安手一颤，慌忙拾起画卷。这是王爷的妹妹。大哥哥还有妹妹。他沉默片刻，有些惋惜。王爷原是龙凤胎，越是有人害他，是他妹妹入食了那碟糕点，替他受过了。我怔怔望着他，长得好像我。是有几分像。武安将画卷仔细收好，叹了口气，他摇摇头，自嘲地笑笑。我和你说这些做什么？你又不……我懂的。他愣住。我认真地说，大哥哥没了妹妹，我没了哥哥。现在我们在一起，就又有哥哥又有妹妹了，对不对？身后有脚步声靠近，一只手落在我发顶，轻轻揉了揉。是，我有妹妹了，你也有哥哥了。最近是不是长胖了？我心里一慌，连忙捏捏肚子上的软肉，使劲吸了口气。不胖不胖不胖。他眼底掠过一丝笑意。我是说，虽长了点肉，可还是太轻。往后想吃什么，尽管告诉武安他们。我这才松了口气。临行前1日，我拉着宋云金的袖子，央他上街。我担心京城没有青州这些零碎玩意儿，他说往后不知何时再回来，这里原只是他暂居的别院。我在摊前挑了一只竹骨风车，
当踮脚去拿。一个蓬头垢面的乞丐忽然扑跪在地，死死拽住我的裙角。小姐饶命，求你救救我！我被吓了一跳。你是谁？那人用手拨开脏污的头发，露出一双浑浊的眼睛。是我啊，秋渊。我愣住，他怎么会变成这样？衣衫褴褛，脸上尽是淤青，全没了从前在沈家的伶俐模样。秋渊的目光越过我，落在宋云京身上，忽然尖声哭道：小姐，你怎能联合外人把我们都赶出去？你这样将来怎么向少爷交代？我找你找得好苦，你却叫人伤了我哥哥的手，你要怎么向许嬷嬷交代，向夫人交代啊？我往后退了半步，紧紧握住宋云京的手。他不是外人，他是我哥哥。你哥哥？秋渊恨恨地指着宋云景。你哥哥是沈怀瑾少爷，这不知哪来的地瓢哄着你认亲，你就信了？小姐，快报官！话音未落，宋云江抬脚将他踹翻在地。欺主背恩的东西，也配喊冤？秋渊蜷在地上，再不敢出声。宋云京将我往怀里带了带，捂住我的眼睛。别看，脏。回去后，他一直待在书房。武安悄悄问我：王爷怎么了？我捏着手里那只风车，小声道：许是我没把风车给他玩。武安失笑：武安大哥，我把这只给大哥哥玩，你再去替我买一只新的，好不好？我拽拽他的袖子，踮脚凑到他耳边。武安故意逗我：为何要我买？风车又不是给我的。我瞧见啦，你昨儿在屋里数银子，白花花的，有好多好多呢。他慌忙捂住我的嘴，压低声音：我的小祖宗，那可是我攒着娶媳妇的老本，千万别说出去。那你给我买吗？买，这就去买。转身时还嘀咕了一句：这不挺明白的吗？还治什么治？我握着风车推开书房的门，宋云君站在窗边，不知道在看什么。往往怕不怕？他没有回头。怕什么？大哥哥，借你玩，但不能玩坏了。我只有这一个。我走到他身边，把风车塞进他手里，他终于转过身，低头看我。你不怪我，没同你说就处置了你的旧婢。我摇摇头。秋渊对我不好，我为什么要怪对我好的大哥哥？只是他说他以后要做我哥哥的亲亲，让我们妾室主子。我要把好东西都分他一半，不然他就哄得哥哥再也不喜欢我。可是秋渊不用哄，哥哥已经不要我了。宋云君弯腰将我抱起。瑶瑶，从今往后，没有人能让你分一半东西，更没有人能哄得不喜欢你。这只风车是你的，我也是你的大哥哥。我窃喜。太好了，我有2个风车了。京城比我想象的还要繁华，逍遥王回京的消息传得飞快，各府礼物流水般送进门来，有许多我从未见过的稀奇玩意儿。不到半日，街头巷尾都在传，那位冷面阎王竟认了个义妹。下午，一位穿绯红旗装的漂亮姐姐风风火火闯进花厅，眼睛亮晶晶地打量我。大哥，你从哪儿捡来的小宝贝？生得真俊。她伸手就要捏我的脸，宋云京用手替我挡开。收起你的爪子。她撇撇嘴，收回手。叫往往是不是？我是你五姐姐。沈怀瑾不要的那个。宋云京淡淡道：五公主。我这才反应过来她的身份，睁大眼睛好奇地打量着她。沈怀瑾？她不就一个妹妹吗？哪里又冒出来一个？我耳朵竖了起来。我原来的哥哥又有妹妹了？是啊，公主，沈怀瑾哪来的另一个妹妹？沈家前阵子搬进京了呗，他家确实有个妹妹，长得不如大哥你这个小可爱，能说会道的，出口成诗，聪明是聪明，就是那眼神里全是戏，我不喜欢。五公主顺手喂了我一颗葡萄，撇了撇嘴。我慢吞吞嚼着葡萄，
原来五公主就是我那位未来嫂嫂，她真好看，像画上走下来的人。宋云晶抬眼，听说你要嫁他，嫁谁？沈怀瑾？他算个什么东西，也配娶我？哼！前几个月他进京述职，我在湖边赏荷掉了方帕子，本就不想要了，他非要巴巴的捞上来还我，眼睛还粘在我身上挪不开，我转身就扔了。五公主哼了一声，武安扑哧笑出声。感情青州传得沸沸扬扬的上公主是沈怀瑾一厢情愿啊！五公主又捏了颗葡萄塞我手里，笑眯眯的凑近。小婉婉，你原先那个哥哥眼光不行，丢了珍珠，捡了榆木，不过现在好啦，你有个更好的哥哥了。小婉婉跟我回宫玩2天。他临走时忽然一把将我抄进怀里，鬼鬼祟祟往外走。放下。宋云静的声音从身后传来，五公主装作没听见，脚步更快了，玄色衣袖一晃，宋云锦已拦在门前。她什么也没说，只淡淡瞥了她一眼。五公主瘪瘪嘴，不甘不愿地将我递回去。小气，我改日再来找婉婉玩。她不甘道，你才小气，来一趟吃了我2串葡萄，连个见面礼都不给婉婉带。宋云静将我稳稳抱住，这是二哥去年塞我的，给婉婉带着玩。五公主哎呀一声，忙褪下腕上一只羊脂玉镯套在我手上，镯子在我细瘦的腕上晃荡。大哥哥，换糖吃。我摘下来塞进宋云炯衣襟里。隔日宫里传话说皇上要见我，宋云晶嘴角微扬，走，大哥哥带你去捞一笔。皇上在御书房见到我时怔了好一会儿。大哥，这孩子他长得有些像。他没说下去，目光在我脸上停了片刻，转向宋云景。婉婉，叫皇上。皇上，我乖乖叫道。这时皇后也走了进来，一见我便眼睛一亮，拉着我的手说想认作义女。皇上笑着摇头。皇后迟了，大哥已认了义妹。他俯身问我，王王想要什么赏赐？我想起宋云景的话，从怀里掏出平日装蜜饯的布袋，双手捧高。大哥哥说带我来捞一笔的，我带袋子了。这孩子真是实诚。皇上和皇后对视一眼，同时笑出声。皇上竟真接过袋子，让工人装了一袋的夜明珠递还给我。我在荷花池边喂鱼，捏着鱼食一点一点撒。蒲公公怕我饿，去取点心了。你们少吃些，吃胖了会被吃掉的。那沈姑娘拿帕子掩着嘴角，忽然呀了一声，池底的锦鲤受了惊，从我身侧掠过。我听见宋云静的声音在喊太医，那声音比平日低了许多，像从胸腔里滚出来的闷雷。醒来时，屋里满是药香，透过纱帐，我看见门口跪着2个身影，是那个六公主和推我的沈姑娘，都在嘤嘤的哭。五公主气得声音发抖，还有脸哭？平日真是惯坏了你们。婉婉怎么样了？是皇后的声音。太医恭敬回话：小姐受了寒，有些发热，但性命无碍，幸亏救得及时。皇上脸色铁青，皇后也冷着脸不说话。宋云君坐在床边，手指碰了碰我的额头。还哪里疼？我摇摇头，不疼了。大哥哥，水里好多鱼，围着我转呢，可惜我没抓到。等我好了，抓一条最大的送你。五公主闻言，扭头瞪着跪在地上的2人。骄阳，说清楚，谁让你推婉婉的？不是我，是如烟推的。臣女只是想警告他想撑死锦鲤。沈如烟哭得梨花带雨。皇兄，如烟真不是故意的。六公主扑过去护住沈如烟。皇上闭了闭眼，声音疲倦：把沈如烟送出宫去，永不得再入宫。皇后娘不要臣女了吗？大师明明说过臣女命格望子，只有留在娘身边，娘娘才能诞下龙嗣啊。皇后冷笑一声：你心思歹毒至此，本宫生不生得出皇子是自己的命数，与你何干？皇上看向宋云烬，叹了口气：这沈如夜是沈怀瑾的义妹，大觉寺的主持曾说她命格特殊，能望子嗣，这才送进宫来。宋云烬抬眼，皇上信这个？宋云君不再多言，
只淡淡扫了沈如烟一眼。他既喜欢推人下水，便让他自己也尝尝滋味，留条命就行。侍卫上前拖人时，沈如烟终于怕了，挣扎着哭喊：“王爷饶命，臣女知错了。”声音渐渐远去。宋云京替我掖好被角。睡吧，哥哥在这儿。大哥哥，那个沈如烟真是我原来的哥哥的义妹吗？我握住他的手指，小声问。他了一声，胸口有些闷闷的，说不清是难过还是真的水喝多了。皇上把六公主禁足思过，说要让她醒醒脑子。我喝完药睡了一觉，发了汗后才被宋云京裹着厚厚的斗篷抱回了逍遥王府。武安听说我落水发烧，气得在院里打转，咬牙切齿地说要给沈怀瑾半夜套麻袋。那混账东西，半路捡个孤女就认作妹妹，只因那沈如烟长得有几分像文王小姐。武安愤愤道：“卑职查过了，她原姓李，李家不知出了什么眉头，走的就剩她一个。偏巧六公主法陪侍时，大师说她命格旺子，沈家如今把她当眼珠子疼。要我说，她哪里像笑瓦小姐了，年纪都比笑瓦大了5岁。”闭嘴！宋云景冷冷瞥他一眼，我却听进去了，仰头问：“是不是哥哥太想我了，才找了个和我很像的义妹？”宋云静低头看我：“你想回去？”“不想。可是他想我，为什么不来找我，却去找了个像我的呢？”我皱起眉，努力回想武安说过的话。这好像和隔壁张大人失了夫人后，接连娶了5、6、7、8房小妾来安慰自己是一个道理，对不对？宋云静目光转向武安，语气微沉：“你平日里就是这么教婉婉的？”我卑职那个……武安脖子一缩，他急得抓耳挠腮。大哥哥，是我自己听见的。武安大哥说，张大人那是替身，是自欺欺人。宋云京将我往怀里拢了拢。你不是任何人的替身，沈怀熙不要你，是他眼盲心瞎，他找10个100个像你的，也及不上你半分。他抬手用指腹擦过我眼角，不知何时溢出的泪水。至于那个沈如烟，她既喜欢做别人的影子，便让她一辈子活在影子里。王爷，那沈家如今可宝贝她了，听说还要为她办赏花宴，正是引荐京中世家呢。武安在旁小声嘀咕。宋云景轻嗤一声：“那就让她好好出这个风头。”沈家大张旗鼓办赏花宴那日，宋云京也在逍遥王府为我设了宴。京中有头有脸的人家几乎都来了这边，人人见了我都夸伶俐可爱，灵气逼人。武安替我收礼收到手软，嘴角都快咧到耳根。我知道那些夸奖多半是违心的，我哪里聪慧呢？在青州沈府时，下人背后都说我是个傻子，连饭里拌了石子都会咽下去的傻子。正热闹着，五公主风风火火来了，往我脖子上套了个沉甸甸的纯金项圈。这个能换很多很多糖吗？上次那个镯子，宋云信替我收起来了，不让我换糖。我悄悄咬了一口，项圈上留下2个浅浅的牙印。大哥哥每次喝药都嫌苦，总不好好吃。我想买了糖，等他喝完药就给他一颗。五公主眼睛一弯，俯身在我脸上憋机亲了一口。婉婉乖，大哥真没白疼你。宋云京每月15总会身子不适，武安说她因是双胎早产，先天体弱，需常年服药调理，可她却总偷偷把药倒掉。上个月被我撞见，我端过药丸抿了一小口，板着脸学她平日的语气：“这药不苦，大哥哥不许倒。”他怔了怔，竟真接过去，一口喝尽了。好苦，好苦啊！等他放下碗，我才跃地一声，眼泪唰的淌了满脸。
宴会散后，我捧着那枚金项圈去找宋云姐。大哥哥，你乖乖喝药，这个就送给你，放好多好多粽子糖。好，到时候你一颗，我一颗。大哥哥不怕苦。宋云晶的目光落在项圈那对牙印上，唇角勾起。那你之前还偷偷倒掉，我戳穿他。他笑意深了些。以后不倒了，我还要陪往往好久好久。说完便仰头将药饮尽。洛神医明日就到，往往针灸会疼，怕不怕？不怕，我一把撸起袖子，直挽到胳膊根。以前秋渊和许嬷嬷也常对我动手。烛光下，细瘦的胳膊上露出密密的旧痕迹，深浅不一。宋云静的笑意骤然凝住，她握住我的胳膊，手背青筋凸起。这些都是他们留下的。大夫扎头顶，他们扎胳膊，说这样我好得快。我点点头。秀儿姐姐第一次帮我洗澡时看见了，还以为是大哥哥你留下的，偷偷哭了呢。她让我以后别惹大哥哥生气。宋云京从齿缝间缓缓捻出3个字：沈怀瑾。我莫名打了个寒战，往他身边缩了缩。是要下雨了吗？咋忽然感觉有些冷？连续扎了3日针后，我脑子里那层雾蒙蒙的感觉好像淡了些。正好神医说需停1日休养，我便拉着武安上街买糖。娃娃小姐，你带银子了吗？武安故意逗我，我眼珠一转，没带，但有你啊。这针灸效果这么灵，才3天，脑子转得比我都快了。武安瞪大眼，路过一家酒楼时，我肚子咕咕叫起来。武安带我进去用饭，菜还没上齐，一道身影忽然停在我们桌前。小小，真是你。我抬起头，看见沈怀瑾站在那儿，脸上带着一丝震惊。是哥哥，不对，他现在已经不是我的哥哥了，他是沈如烟的哥哥。正想着，沈如烟从他身后探出身来，挽住他的胳膊，声音娇柔：哥哥，就是他，差点害我落水，又抢了我赏花宴的风头，还害我在皇后面前失宠，连6公主都被牵连禁足。沈怀瑾皱眉看着我，语气严肃：婉婉，你怎么会和逍遥王在一起？你知不知道他为人严苛，喜怒无常？不许说我大哥哥坏话！沈大人，你妹妹正挽着你呢。这位是我们王爷的义妹，请你认清楚。武安上前一步，挡在我身前。沈怀瑾却只盯着我，声音放软了些：婉婉，你不认哥哥了吗？跟我回去，爹娘都很想你。听话，去给皇后娘娘赔个不是，就说那日落水是你自己不小心。没错，我挺直背。沈大人，卑职实在好奇，你这官位究竟是怎么来的？婉婉小姐险些被你这位义妹推下水。我鼻子一酸，眼泪不争气地涌上来。你半句关心都没有，倒一口咬定是她的错。武安见了，心疼极了。不哭不哭，咱们回去找王爷，让他给你出气。沈怀瑾脸色沉了下来。他心性如孩童，在湖边没站稳也是常事，如烟怎会推他？倒是逍遥王不知用了什么手段将他带来京城。他朝我伸手，就在手指快要碰到我衣袖时，我猛地往后一缩。我不回去，那里没有我的哥哥了，也没有爹娘了。沈怀瑾还想说什么，我却已不想再听。我拽拽武安的袖子：武安大哥，我们走吧。是不是你在五公主面前说了什么，才毁了我的亲事？身后传来沈怀瑾的质问。沈大人，往往小姐岂能左右五公主的想法？是你自个儿一厢情愿，妄想攀附。如今梦醒了，倒怪起别人。武安脚步一顿，回头嗤笑。说罢，他牵起我的手，大步离去，再不理会身后那道复杂的目光。回府后，宋云京听武安禀完经过，说了句：去领赏。武安却皱眉道：王爷，那祸害留在京里，终究碍眼。宋云京看了我一眼，随意道：那就让他回青州吧。不日，沈怀瑾被贬回青州的消息传遍了京城。
有人笑他是任期最短的大理寺丞，有人讥他攀高枝未成反摔了跟头，茶楼酒肆尽是谈资。我扎完最后一轮针，洛神医轻捋长须，含笑点头。小姐脑内瘀注一通，往后只需好生将养，便与常人无异了。我就没觉得婉婉小姐傻过。神医，要不你也给我扎几针，让我更机灵些。这段时日，爹娘多次上门要见我，都被宋云俊拦下了。这日，他们竟在外头哭天抢地，闹得半条街都围过来看。我门一开，他们瞧见我，便要扑上来。婉婉，你怎能毁了你哥哥的前程？谁许你私自上京的？王爷，我这女儿有些糊涂，她说的话你千万不能信呐。宋云京将我护在身后，声音冰冷。婉婉是本王的妹妹，你们口口声声说她糊涂，可曾尽心治过？洛神医诊金不过1000金，我怎么听说你们一听这数目便转身走了？我怔住了，原来爹娘早就找到过洛神医，神医扎针时曾无意提起，说神府派人问过价。听闻数目后，便再未登门。我娘脸色一白，强辩道：那时怀瑾刚升迁，正是用银子打点的时候，王爷这般拘着婉婉不放，莫非另有心思？大哥哥是真心待我，沈老爷、沈夫人，是你们先放弃了我。但凡你们平日肯多看我一眼，就该知道秋烟如何打我饿我，许嬷嬷如何掐我欺我。你们嫌我是累赘，如今又为何非要讨回这累赘？婉婉，你不糊涂了？大哥哥请神医治好了我。既然好了，你就更该回家来，我们才是你血脉相连的亲人。我不回，你们不是我的家人，是大哥哥。想要回婉婉可以，1000金奉上，人你们带走。大哥哥，我不要钱。我娘脸色一阵青白，嘴唇动了动。怀瑾刚被贬职，家中实在拿不出这些。我悄悄松了口气，升职了也没钱啊。大哥哥，我饿了。宋云君弯腰将我抱起，转身往府内走。婉婉，你哥哥他一直很想你。婉婉。身后传来我娘带着哭腔的喊声，我没有回头。后来沈怀瑾又来过几次，我都没有见。他托人送了封信进府。武安拿着信问我：婉婉小姐，要拆吗？我摇摇头，他忘了我还不识字呢。沈家在一个深夜悄悄离开了京城，回了青州。宋云俊为我请了先生，教我读书写字，抚琴作画。字我会写，画也画得像模像样，唯独那琴，我一拨弦，武安就偷偷掏棉花塞耳朵。小白和小黑吓得满院子乱窜，只有宋云静始终端坐案前，眉目沉静，听得专注。我大受鼓舞，越发刻苦。直到某日练琴，中途抬头，才瞧见他耳中竟也塞着2团棉絮，眼泪瞬间涌了上来。我苦练这么久，当真半分长进都没有吗？小姐别难过，这人各有所长嘛。你看五公主画起画来不也像鬼画符？武安赶紧安慰，我不信邪。正巧宋云京又带我进宫捞一笔，为表诚意，我特意献上一首新学的曲子。琴音一起，皇上端着茶盏的手微微一颤，皇后脸色发白，捂着嘴轻哼一声，竟嘎嘣一下晕了过去。殿内顿时乱作一团，太医匆匆赶来，诊脉半晌，忽然伏地贺喜：恭喜皇上，皇后娘娘，这是喜脉。皇上愣了愣，随即大喜。我还没回过神，就听皇上道：传旨，封逍遥王义妹宋之瓦为昭乐郡主，赐明珠10盒，锦缎100匹。我6岁生辰那日，宋云静好生操办了一番，她亲自为我戴上一对墨玉镯子，触手温润。王爷，这镯子怕是值1000两金吧？我笑眯眯收了一圈礼，正逗着五公主送的鹦鹉让她讲话。青州那边也托人送了礼来。武安忽然凑近，低声说：
他递上一只木雕兔子，雕工执着，一看便没费多少功夫。沈家回青州后，沈如烟半路卷了细软跑了。如今沈家过得艰难，听说沈怀瑾在街上撞见了秋渊，一番逼问，才知从前那些事，他应是后悔了。我将木雕兔子拿在手里看了看，又放回锦盒中。我有小黑了，且宋云姐又给我寻了只白兔子过来，现在府里遍地都是小兔子。不喜欢便丢了。我摇摇头，将锦盒盖好，递给武安。武安大哥，帮我收进库房最里头吧。大哥哥，晚上有桂花糖藕和松子桂鱼吗？有，还让人给你煨了乳鸽汤。